已经沉浸在自己的艺术里，不管联动品牌客户的死活了。王者10周年联动自家的牌子 IQ 的手机，不仅外观上一眼就能认出手机的主人王者，手机内置的设计更是让玩家抬不起头。比如说它的铃声，来电话这样。闹钟响，全军出击！小偷听到这闹钟，都得连夜还回来吧？闹钟音效没出来之前，我还觉得这个手机能用。如果再配上王者联动的 T 恤，谁出门整这一身？我算你真爱打王者了。老农民真的没招了哈！我是爱打点王者，但是我不想谁都知道啊。